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5年的8月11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89篇第1节到18节，历代志下卷33章第1节到17节，希伯来书11章第1节到第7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回转的信。基督徒都知道上帝是慈爱怜悯赐下赦罪恩典的上帝，但是呢，要得到赦罪恩典的人，就必须要跟那个得到永生救恩的人一样，是有条件的。那个条件就是接受，或者是要回转向上帝。不愿意回转的人，就是继续远离上帝的道路。这样的人当然就是得不到上帝赦罪的恩典了历代志下卷33章第1节到17节谈到了原本敬拜偶像的玛拿西王，他登基做王之后，就学习以前的以色列王敬拜偶像，因此呢就被上帝所惩罚。圣经呢记载了他的事情，这样说道：马拿西12岁的时候做犹大王，在耶路撒冷统治了55年。马拿西做了上主看为邪恶的事，仿效原先著名可恶的行为。那些著名是上主在他的子民进入这地的时候把他们赶走的。他重新建造了他父亲希西家所拆毁的丘上神庙，又筑祭坛拜巴力，造亚舍拉女神的柱像，也拜新城。他在上主吩咐应该永远敬拜上主的圣殿里面造了异教的祭坛，又在圣殿的2个院子里造了拜新城的祭坛。他把自己的儿子当作烧化祭，在新嫩谷杀了。他信奉占卜、巫术、求问算命的、通灵的。他大大犯罪，敌对上主，激发上主的愤怒。他把偶像放在圣殿里面。论到圣殿，上主曾把大卫和他的儿子所罗门说：耶路撒冷的圣殿就是我从以色列12支族的土地中选出来的，作为敬拜我的场所的。如果以色列人民听从我的诫命，遵从我仆人摩西颁给他们的法律，我一定不让他们从我赐给他们祖先的这块土地上被赶走。马拿西领犹大人民犯罪，比上主从他子民面前赶出去的原先住民所犯的罪还要严重。虽然上主警告马拿西和他的人民，他们还是不肯听。于是上主让亚述军队的将领侵犯犹大，他们抓住了马拿西，用钩子钩他，铜链子锁他，带他到巴比伦去。马拿西在遭受痛苦的时候谦卑下来，转向上主他的上帝，祈求他的帮助。上帝垂听他的祷告，让他重返耶路撒冷，恢复统治。这使得马拿西确信上主就是上帝。这是以后马拿西加高大卫城东边的外城墙，从基训泉附近到山谷往北的鱼豆和俄斐拉城的区域。他也在犹大各设城派驻军队，由军官指挥。他把从前放在圣殿里的外族神像来除掉，把圣殿山坡上和耶路撒冷其他地方异教的祭坛拆毁。马拿西把这些东西搬出城外扔掉。他重修敬拜上帝的祭坛，在上面献平安祭和感恩祭。
他命令犹大所有的人民要敬拜上主以色列的上帝。虽然人民继续在其他的崇拜场所献牲祭，但是只献给上主。要回转向上帝，必须要有信心，相信那个看不见的上帝比那一些看得见的偶像是更有能力的。马拿西呢，就是这样体会到上帝的全能，就有了信心来回转，祈求上帝的怜悯跟赦罪。希伯来书非常强调信心这件事情，特别在今天的经文里面，希伯来书第11章可以说是信心的篇章。希伯来书11章第1节到第7节强调信心就是对那看不见的事情非常的肯定。圣经这样的提到，那么信心是什么呢？信心是对所盼望的事有把握，对不能看见的事有肯定。古人能够赢得上帝的赞许，就是由于他们相信上帝。由于信心，我们知道宇宙是借由上帝的话造成的，这样那看得见的从那看不见的造出来的。由于信心，亚伯比该隐献了更好的祭物给上帝。他借着信心赢得上帝的赞许，被称为义人，因为上帝亲自悦纳他的礼物。他虽然死了，仍旧借着这信心说话。由于信心，以诺得以不死，他被提升到上帝那里去，没有人能够找得到他，因为上帝接了他去。圣经上说，他被提升到以前已经得到上帝的欢心。没有人如果没有信心，就不能得到上帝的欢心。凡是到上帝面前来，都必须信上帝的存在，而且信他是要报赏寻求他的人。由于信心，挪亚在还没有见到的事上面来听从上帝的警告，造了一艘方舟，救了他和他的一家。这样他定了那世代的罪，自己也从上帝领受了因信而有的义。诗篇89篇第1节到18节。上主啊，我要永远歌颂你的慈爱，我代代传播你的信实。要知道你的慈爱永远长存，你的信实如同永固。你说，我曾和我拣选的人立了约，我曾应许我的仆人大卫说，我要使你的后裔永远作王，我要巩固你的王位直到万代。上主啊，诸天要歌颂你奇妙的作为，圣者在天庭要颂赞你的信实。上主啊，天上没有谁能够比得上你，没有其他的神能够跟你比列。你在圣者的聚会当中最受尊崇，他们环绕你的周围都敬畏你。上主，万军的统帅上帝啊，你的大能谁能够相比？上主啊，你在一切事上都信实，你管辖大海，你平静怒涛，你砸碎海怪拉哈伯，杀死了他。你用威力打败了你的仇敌，天属于你，地也属于你。你创造了世界和其中的万物，从南极到北极都是你的。你所造的他泊山、黑门岭都向你欢呼高唱。你的膀臂多么有力，你的力量多么强大，你的国势以正义公道为根基。你所做的一切都是信实慈爱，用诗歌敬拜你的人多么有福啊！他们生活在你慈爱的亮光中，因着你，他们整天欢乐。他们颂赞你的良善，
你荣耀的大能使我们强壮，你的恩典使我们得以高声高唱凯歌，因为你上主是我们的保护者，你以色列的圣者是我们的君王。恳求慈爱的上帝帮助我们坚定的相信，愿意在走错路的时候来回转向上帝，也因为我们诚心的悔改认罪，使我们能够领受赦罪以及永恒的生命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